这一次呢，我打算要用脚踏车来漫游嘉义，然后会推荐大家超棒的嘉义景点，超好吃的嘉义美食。为什么这一次我会选用脚踏车来旅游嘉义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嘉义有一条我觉得超赞、超舒服，也曾经被选为全台最赞亮点的自行车道，叫做朴子溪自行车道。朴子溪呢，嘉义非常重要的一条溪流，贯穿了整个嘉义县市。朴子溪自行车道呢，它的起点就是我身后这个地方蒜头糖厂，一路到东石的渔人码头。这一路上呢，有非常多的美食、传统小吃可以品尝，以外呢，还可以看到故宫南院，还有大家都知道的用酒干妈店他们拍摄的那个景点。5、6月花季的时候，也会在阿伯乐花树下面骑乘脚踏车，吹着风，享受嘉义的美好。今天后面还有很多的行程，这一集真的非常精彩，你们一定要看下去。准备出发嘉义吧！糖厂有可以租车的地方，所以如果没有自己带脚踏车来的朋友，来到嘉义也可以到这边租车以后出发。今天呢，我要骑乘的朴子溪自行车道，沿着北纬23.5度，一路从蒜头的蔗城文化园区出发。这一路上我们会看到故宫南院、蒜头糖厂、6家店长寿桥，还有六角农会的旧仓库、用酒干妈店、港口宫、朴子溪红树林、鳌骨湿地、先天宫、东石渔人码头，还有长仙廊道。虽然不会每个地方都去到，不过我会选几个我特别喜欢推荐给大家的地方，跟着你们一起去体验嘉义的美好喽 ！Go！朴子溪自行车道一启程呢，就会来到这个6家店长寿桥。这是一条非常壮阔的大桥，沿路可以看到超漂亮的嘉义景色。这个地方的夕阳也非常的漂亮，推荐大家来这边看夕阳，然后也可以看到故宫南院的夜景哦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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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呀！下了这个6家店长寿桥的左手边有一家50年老店的豆花，有传统的那种黑糖豆花。等一下进去吃一碗消消暑。绿豆豆花，这个真的是传统的豆花。我刚刚看到老板用手工豆花摇起来之后，还淋了一点豆浆，赞。嘉义的太阳实在太热情了，我快热死了，所以呢又点了一碗古早味的黑糖冰，只要15元。我昨天有听嘉义当地人说，因为这边就是蔗糖的工厂在旁边，所以当地有很多这种黑糖的冰店、小吃店，就是因为在地的这个地缘产地的关系。现在经过了阿伯乐花树，我抬头这些通通都是5、6月他们会开花的阿伯乐花。然后花季期间，这里有非常多的观光客会来赏花，只是现在刚好没有办法看到开花季。不过树荫下的嘉义也是很漂亮。都会有这种凉亭，是当地老人休息的地方。然后凉亭的地方也会有一些打气筒，如果遇到什么轮胎的毛病的话，就可以在这边加油打气。朴子溪的自行车道其实以前是他们的老铁道，都地下化，然后现在规划成骑脚踏车的地方，所以沿路会看到这个以前留下来的路牌。公阿嬷，古帮您早安，这是嘉义的倒位？土塞哦，台北，台北囡仔。阿公，这里以前是那个老铁道的停车的车站吗？沿着甘蔗，它是一个集散场的。哦，所以甘蔗就运来这边。运来这边，糖厂有那个柴车嘛，对，装满了，把它载回糖厂去。哎，对。哦，所以这附近以前就是种甘蔗。哎，对。原来前面有什么？前面有树木啊。好，那我去看树木喽，拜拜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那现在
在呢就沿着以前的蒜头线火车路线前进喽。等一下往前面呢就会看到用酒干妈店，带你们去看一下。朴子溪自行车会经过这个用酒干妈店，就是很多人知道的一个戏的拍摄现场。但是呢，这个旁边有一家真正的100年干妈店，叫做庆和干妈店。现在进去带大家逛一逛。现在骑车来到了东石的温仔社区，后面呢是东石社区的阿嬷，阿嬷你好，阿嬷他们在等我骑车过来。我来到这个温仔社区的大顶灶，就是以前农村社会他们凝聚文化还有所有情感的一个核心所在。古早味的做饭的厨房，很多人口外流了，所以像这样子的集会所就越来越少。当地的一个在外游子杨东尧先生，他无偿提供了这个地方，由当地的一些志工还有妈妈们合力完成了这个大顶灶，就是可以让所有的人继续把感情还有文化传承凝聚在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在以前农村社会呢，其实是他们温饱3餐、逢年过节聚会、婆婆妈妈大动锅铲的一个地方。现在也开放给所有的游客来到这边，可以体验这边的文化。等一下，很多妈妈他们要教我怎么做鱼羹，然后也准备了一些他们当地的传统特色的一些美食要给我吃，所以开始做鱼羹吧。这里既是一个食堂，它也可以把它当成是讲堂。老师在这边可以做上课。对。刚刚听吴大哥分享，你们看上面的那个茅草，都是他们去受导找复刻以前他们盖大顶灶的真正的那种茅草，现在也不好找了。然后平常这边早上都是当地的阿公阿嬷他们在这边学习、上课、做运动的一个集会所。今天由我小影师来制作鱼羹给阿嬷他们吃。现在是吃饭时间，阿嬷们已经等我煮好这个鱼羹，加了这个 NC， 很香，很好吃。现在阿嬷他们要帮我加菜加料，现在在煮番鸡汤米，就感觉超好吃的。因为通常番薯煮成汤是甜的，但刚刚他们有加那个猪油跟油葱。小饮师下面了，滴滴。这是番鸡烤大米，就是他们当地的古早味的料理，用番薯，然后用猪油加这个油面，然后加一些鱼罐头，姜，好吃。现在呢，我们在东石的温仔社区，然后我身旁呢是吴大哥，他是养殖生态虾的一个厉害的渔民。什么是生态虾？生态其实就是我们用比较自然的生态，比如说我的提案是不喷除草剂的，不用人工除草，我是把它种花，用花来抑制草，既可以维护生态的环境，蜜蜂也多了，蝴蝶也多了，整个生态就回来。所以这就是传说中的生态虾，可能一般人比较理解叫做无毒虾，但是吴大哥说他希望这个养育环境生态的养育法则，他想要称为生态虾。刚刚吴大哥已经把虾子通通都抓上来了，现在他们活跳跳的在里面。这个就是吴大哥他刚刚养的急速冷冻的活虾，这个要怎么料理？直接这样加一点米酒啊，如果有吃辛酸料的话，就是加一点那个蒜头葱这样子。耶！吴大哥养的生态虾，一口气。
好烫哦。甜呢，它的肉质很 Q。吴大哥也是爸爸那一代养虾，对，他退休了，然后就想说，现在虾子很难养，那是不是有其他的方式让渔民可以养出比较好的虾？就回来尝试用益生菌在养生态养殖的虾。这是刚刚我们自己抓上来的虾。如果大家来到产地，你们就一定可以吃到新鲜好吃的在地鱼货。也希望大家能够多来在地乡村渔村体验的旅行。来到东石的温仔社区这边可以来报名，跟吴大哥体验抓活虾，直接来这个大鼎灶这边料理，还有跟阿公阿嬷他们一起吃一些在地传统的美食，推荐给你们哦。我现在骑车来到了这个蚵棚，超漂亮的。等一下呢，要跟一个陈大姐一起学习怎么采鲜蚵，等一下来当蚵女喽。现在来到了白水湖的这个养蚵的地方，等一下会有一个陈长花姐，她是白水湖科学家的体验的负责人。等一下长花姐要带我下去采蚵，人生第一次采蚵，有点兴奋啊！超多的，这么长。这就是蚵，这是我们的嘉义县长啊！县长今天要来跟我一起体验采蚵，我刚刚已经采一次，让我来教你怎么采。你叫体验，我不是体验，那你是我已经采过了。哦，现在县长跟我一起采蚵，1、2、3，蚵仔米刷煮好了，我一直以为蚵仔米刷是那种咖啡色的，结果它是用那种清面线煮的蚵仔米刷，然后加葱花，好香哦，浓浓的蚵仔鲜味。好好吃哦！因为这个不是调味过的，它是真的用鲜蚵、新鲜现采的鲜蚵煮的面线。听说呢，冬天的蚵仔会缩起来，长得比较小，然后现在正是酷暑的时候，所以都是这么肥肥大大的鲜蚵。超好吃。接近傍晚的时分，我骑到了这里，就是嘉义的埔子水稻头。埔子水稻头呢是嘉义县的限定古迹，已经有80多年的历史。为什么它会叫水稻头？是因为在日治时期，它是水稻加水塔，然后解决了很多当时的民生用水问题。这旁边里面呢有一些日式的建筑，现在被规划得很好，很舒服。带大家进去逛一逛喽 ，Go！然后在特殊的假日时间呢，会有这个普通聚落市集，会办一些文艺的活动，里面也有一些文青小店家，可以喝好喝的咖啡、吃甜点，然后还有好吃的埔子市的当地美食。我们去吃美食吧，顺便喝个咖啡。这里呢有非常多漂亮的小店，然后我挑到了一家咖啡厅，听说这家咖啡很厉害，带你们来买一杯咖啡喝一喝。这里有一个亭口精工，我已经预约了，今天要去 DIY 做自己的精工，不知道要做个戒指还是项链呢？会不会有观众想要获得？还是谁想要被我娶？我今天想要做一个自己的小项链，然后等一下要在上面刻我自己的名字，刻在我心上的名字。我等一下要做我自己的名字 JUN， 然后还有最后一个是这个笑脸取代成 O， 然后把它敲在坠子上面，这都是纯银的。准备开始。我刚刚在后面敲了一个笑脸跟爱心。
结果突然歪楼，笑脸变成2个重叠。不过老师说我做得很好，艺术创作就是自由自在。上面我的名字 Juno， 刚刚后面还有可爱的笑脸跟爱心，替自己戴上，怎么有一种孤单的仪式感？老师我戴不上。通常这种时候都是在拍偶像剧的时候，然后我都要在前面演一些表情，这样。好 ，OK。我愿意。可爱的留言，可爱给我。今天的晚餐呢，在嘉义点水到头的文创聚落里面的陈农番餐厅，这个是一张文化餐桌。为什么是文化餐桌？因为我本人是蛮有文化的，虽然满头大汗。我现在眼前呢有非常漂亮的精致的食物，今天有邀请一个我们的主厨来跟我们说每一道菜的故事。Jerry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rry。这每一道菜其实都有去实地探访嘉义这边的老人，然后用他们记忆中嘉义的美味去发想的。是吗？是没错，因为像我们有访问一个长者，他受日本时代教育，他就只跟我说章鱼烧、寿喜烧、鳗鱼饭，我们就从这3个去处理。今天晚餐的甜点是这个布丁，重点是它的这个器皿，在这个文创聚落里面也可以 DIY 手工制作。所以来这边呢，除了有好吃的美食，还有好玩的课程。好，其实重点就是他们这个餐厅呢，都是用一些生态养殖或是种植的一些食材来料理他们的晚餐，所以吃得非常健康，推荐大家来哦。OK， 这一集呢就在嘉义完成我完美的2天1夜之旅。嘉义真的有非常多好吃的美食，漂亮的风景。重点是这一趟的嘉义行，认识了很多在地的朋友，他们告诉我很多关于自然农耕、自然养殖的方法。大自然的循环跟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，也推荐大家一定要来埔子溪自行车道旅游。嘉义是一个适合骑着我的 bike 来旅游的地方。如果喜欢这则影片的话，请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然后谢谢你们的订阅，我会继续带你们去吃吃喝喝，看更漂亮的台湾风景。拜拜，下次见。